这是 David Barnes 为 LibriVox.org 提供的录音。英国伦敦，2006年8月。唐诗三百首卷一，第44首诗。列女操，孟郊。余同乡待老，鸳鸯会双死。真妇贵殉夫，舍生亦如此。波澜势不起，妾心井中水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